从巴特勒提交辞呈之后，很多人感到不理解，他才去森林狼1年，怎么突然就和队友闹不开心了？即便战绩不佳，但是未来还是值得期待的。然而，随着事情的发酵，维金斯和唐斯渐渐成为舆论的焦点。在几场季前赛中，维金斯攻防两端的表现非常糟糕。虽然唐斯数据不错，但森林狼始终很难赢球，被球迷戏称为枸杞兄弟。如今还是巴特勒厉害，带着替补把主力赢了。森林狼瞧着点，这就是差距。根据记者 Adrian Wojnarowski 的报道，消息源透露，在队内对抗赛中，巴特勒带领几名板凳末端的球员占据了常规轮换球员。训练结束后，巴特勒直接离开了场地，以强调他证明了自己的话。此外，根据记者 Chris Haynes 的报道，消息源透露，许多球员因为巴特勒的表现受到了激励，也有一些球员难过不安 ，distraught 和哑口无言 ，speechless。唐斯就是第二类人，这就很尴尬了。带着替补把两大壮狼等主力给赢了，森林狼瞧着点，这就是差距。也难怪希伯杜一度宁愿被森林狼辞退，也要留下巴特勒。众所周知，巴特勒是11年首轮30顺位被公牛选中的，他的天赋其实并不高，一直靠着自己的努力，一步一个脚印，达到现在这个高度。当然了，这也与巴特勒的童年生活有关。刚生下来就被父亲抛弃，13岁时被母亲赶出家门，原因是嫌巴特勒长得太丑。之后过上居无定所的日子，好在遇到了养母，不过他家也不富裕，家中还有7个孩子。养母对他提出条件，要他在学业上有所成就，还要做家务等等。最终巴特勒奋发图强，开启自己励志之旅。曾经有位总经理是这样评价巴特勒的，他吃了太多苦，每次都能在快要失败的时候扛住，而且他拒绝烟火情戏，你会感受到他伟大的一面。然而，这样一个从小就非常努力的人来到森林狼，看到具备超级巨星身体素质的维金斯年纪轻轻的打养生篮球，看到天赋异禀的唐斯只刷数据不好防守，自然看不下去。不得不说，从这一场训练赛中，森林狼老板该重新思考一下了。而以5年1.48亿续约的维金斯，以5年1.9亿续约唐斯，这哥俩就现在的表现，真的能给森林狼带来未来吗？毕竟当下有巴特勒，他们就有竞争季后赛的希望。